是您和股东家赌了，以半年为期，现在赌期还有1个月。我说您这边等过了头期再去。顾平原准备好把东西吐出来了，你为什么不说话呀？说话呀！少爷，是我无能。不可能，绝不可能！我砸了这么多钱下去，200家店铺，我闭着眼睛也砸死他了。少爷不到200家，是188家。若是算上工钱和房钱，一直在亏。一个镇子里是2家盐店，没有这么多。我有你还，赔钱也是我赔。哎，赔是我赔，但是盐的利润怎么超过他了？啊？你为什么不说话呀？少爷，股东家出了奇招，他开了231家商铺，在两广和两陕用漕运和马队，把长芦盐区的盐、四川的井盐，还有两淮盐场的盐都运过去销售，利润大得很呢。他不能赢，他不能赢。不对呀，不对呀，他是在公开的对抗朝廷的盐政啊！我要上京审告他。少爷，老爷都没了，咱们能靠谁呀？咱们这回是真的输了。哎呦，哎呦，真有你的！你这是怎么做到的？嗯？我们找到了一条从四川可以运盐过来的通道。长芦盐区太平了很多年了，那里盐储备很丰富，盐价又低。山东一带的盐区呢，销售不出本省，可是本省远远消化不了。但是反观像江西、两广、两陕这些地方，他们天然盐储备不足，盐价卖得很高，而他们的吃食呢，又都以腌制品、熏烤类的为主，用盐量很大。既然咱们要开的是盐铺，为什么不往这些地方去开呢？有道理啊。两淮的盐引子盖的那也是大清的章啊，更何况现在分省专卖的禁令已经被取缔了。正所谓行商走天下，拘泥在一个省，未免有些太局限了。我明白了，您这是要带我们做跨省的生意。他李万堂可以跨长江来收购我们的两淮盐场，我这样做又有什么了不起呢？要是早有此等想法，咱们何必跟那个姓李的纠缠这么久呢？这办法早就有了。他要是不把我往死路上逼，我也不想这样对付他。哎，我这两江总督啊都不想干了，咱俩一块儿发大财去吧。大人，您要是看完就让我回去吧，我家里还办着丧事呢，哪有您这样的？没事儿的，没事儿的。不行，一会儿我陪你一块儿回去，给老太太上炷香，老太太还能说我什么？您就是欺负我有本事。哎，姓古的在里头吗？哎呦，这天底下的孝子都上这儿报道来了。李家少爷，你不是过了头七才来吗？大人，我来看账。好，看吧，慢慢看。你给我待着，当差的，有，把门看好喽，把刀磨得快快的。今天一个都不能放走，走可以，把脑袋留下。
你这个主意啊，我觉着好。前些日子我也向朝廷递了折子，请求修建铁路。只要是货品流通了，行商天下，咱们的人也能富起来，老百姓的日子也能过好。这朝廷是准备建个商部，我看商部这个位置，大人，你再说下去，我现在一头撞死。我当这么一个小官，已经把我累得上吐下泻了，您还让我到京城去当官，您不如杀了我好了。咱们不是说好了吗？我只要帮你做成此事，你就放我回安徽。哎呦，你怎么一点上进心都没有啊？这个朝廷不是做生意的朝廷，咱们和洋人不一样。你这个话有见地。不瞒你说，我跟朝廷也一直在说呀，我说咱们不能再抱着孟夫子那一套了，动不动就是什么义利之辩、君子小人之辩，人家现在都拿着枪拿着炮跟咱们做生意了，咱们还傻乎乎的跟人讲孔孟，你说这像话吗？哎，这个商部尚书那可是从一品的大员，你小子要是有福气，过不了几年，跟我平起平坐了。做到您这样的位置又有什么好啊？还不是每天忧虑自己的身价。我自问没这个信心。大人，我就是个没出息的人。那不，你不是。哎，行了，这是后话，现在可以不提。不过，这次整顿盐业工会，你居功甚伟，我准备把盐业工会的股份分给你2成，你不高兴吗？啊，大人啊，胜负未定了。怎么着，李家少爷，账本看完了吗？赌期只剩1个月了，你翻不了盘了。大人，我好，没看完也没关系，我已经派人抄了一份账本，送到你们府上去了。头期之前你慢慢看。过了头期，我去收账。
有朋自远方来，李先生，你们请。 Well, we have different views on the collateral. 在抵押问题上，我们双方有着不同的看法。是对估价有不同的看法，还是对抵押物本身？ Estimate value or collateral？ No, we have no doubt in the. 我们对于抵押物本身并非存有疑问。李公子拿过来的60几家商铺，我们相信都是收益良好的资产。但是问题在于，里面有太多的官方痕迹。 优质资产之所以被称为优质资产的原因，理查德先生来这里的这几年，想必你应该很清楚，在大清没有官方背景的生意，做大了无非是一头没有用的肥猪。我拿出来的这几十家店铺，背后都有官营号的仓库，所以拿这些东西作为抵押，最为牢靠，最为可信。 When it comes to business, the British Empire has the most. 在生意问题上，大英帝国的态度是最开放的。我们一直认为，商业是无国界行为。 We once intended to. 我们曾经意图投资中国的盐业、纺织业，甚至包括粮食产业，并且帮助恢复两江的建设。 But you know those. 你知道那些狭隘的辫子官员们，他们总是充满恶意的揣测我们会是侵入者。 但事实上绝非如此。祥和洋行非常愿意帮助李先生建立你自己的盐业帝国。为此，我们可以提供所有的资金，包括资金以外的帮助。什么是资金以外的帮助 What do you mean by assistance beyond funding? Assistance beyond the funding refers to the warships and gunboats anchored in the Huangpu River. 资金以外的帮助，就是停在黄浦江上的军舰。让他说重点。 Make the point, please. Yes. Let's get back to the point. So, if we provide all necessary funding to Mr. Lee, we hope 如 that 果我 Mr. 们把 Lee 这笔款放给李先生的话，自然会有大英帝国的炮舰和战船去提醒他们，保护了李先生的同时，也保护了他们的投资。 I will not compromise on this issue. 理查德先生说，他在这个问题上是不予让步的。他认为商业的自由开放是不应该设有国界的。By the way, 顺便说一句，理查德先生还想在江宁城开设一家祥和洋行的分号。 and I'm be very pleased. 他非常欢喜和总督大人做邻居。我可不愿意跟鬼当邻居。哎，这句不要翻啊。哎，古平原到了吗？派人去找了。 He's asking where the goo is here. 啊，你刚才说的这个事情，本都现在无法做主。啊，你说李钦已经把两江盐业的1半股份抵押给了你，本都在听到他本人说之前，还无法相信。 即使本都相信，那么朝廷是否同意将盐业对列国开放，这个本都还得向皇上、皇太后去奏报。所以呢，我建议他还是应该去京师，去总理衙门问问意见。 You know what? I knew before. 他来之前就知道您会像踢皮球一样把这件事踢到京师去，这是大清官僚的惯常做法。啊，看见股东家没有？股东家在那儿。 我这满天底下找你，再找不着你，
这总督府要把我拿了都。走吧，这两样总督还等着你呢。找我能有什么用？出了这么大的事，那些戴红顶子、喝人血的人都没有注意，指望我们这些老百姓能有什么主意？他怎么能干出来这种事儿呢？狗杂种，汉奸呢就是。不是那个意思，哎呦，就是那个意思。有人骂他了，狗汉奸。大人，大人。大人，这戒了好些年了，哎，要不你来一锅啊？我来不了这个。哎呀，坐吧。你运气好啊，我这火是发过了。你干嘛去了？哦，去看盐场了，刚从下关码头回来。哦，看见英国人的船了。上一次他们来还是林少牧先生，因为鸦片的事情在广州跟他们打了一仗。哎呦，现在怎么办呢？这祸算是惹下了。哎呦，我呀，就是应该早点拿下李钦，太心慈手软了，还等他过了头七。没想到这小子狗急跳墙，当了汉奸。大人。如今这情况不同了，要只是一个李百万，无论他怎么费尽心思想把两淮的盐业攥在自己的手中，您是总督，您只要不让扣着，他就没话可说。但如今来的可是英国人，咱们得想一个说辞了。是，我让人去查了万国公法了，国家可以把这重要商品宣布为专卖。哎。我让人拿着书派马到京城，交给总理衙门。现在就看总理衙门能不能帮我扛下这个雷了。哎，怎么办呢？这下算是玩砸喽。哎，你怎么不说话呀？两江总督朝臣之首，您都没主意了，您让我想。哎。我这可是替你保全声誉。大人，我说句实在话，你们这就不是商人的做法。要么呢，就是靠头上的官帽压着别人，想怎么胡来都行；要么就是一味的退让再退让，想要跟英国人做生意，这样走路恐怕行不通啊。哎，咱们就是太弱小了。哎，你信不信？像那样的铁甲舰，我要是有10艘，我看谁敢这么跟我说话。李先生，为什么坐在阴影里？这样舒服一点。Whiskey. Much better. Here you go, sir. Thank you. Cheers. That sneaky old man has given in. 那个狡猾的老头低头了。低头了？应该不是屈服，大概是客气了。这还是刚开始，他会越来越客气的。It's just the beginning. Surely he will be more and more polite. Best.
More whiskey. The talks actually didn't go so well. That old bastard was acting like he was playing Tai Chi with me. He just wouldn't admit. 理查德先生认为这次的谈判不太理想。那个老头特别会打太极，而且坚决不承认。他要坚持见您本人，但是即便见了您本人，他还是会请示皇上和皇太后的意见。你们的理事不是已经去京师找皇上、皇太后解决问题了吗？这些总理衙门的人更会打太极。Even if we have the ball in our side. 但是他们还是能有很多的方法不遵守约定，比如签署的日期则无限期的延长。We cannot just start the war. 大英帝国现在除了鸦片以外，没有其他的东西可以发动战争。这毕竟不是暴力。这还不是暴力啊 ？Is it really not so? Well. 这么大的国家，这么多的人在吃盐，我爹花了10年的时间才掌握了大清盐业的1/5。你跟我说这还不是暴力？ Qing Dynasty, and you're telling me this is not a highly profitable industry? Listen, 理查德先生说：“您是非常有价值的人。” But if you make one step of this ship, even the British Empire will not guarantee your safety. 他说：“您如果离开这船一步，即便是大英帝国，恐怕也不能保证您的安全。” 合适的时候，我会把自己交出去的。圣谕，晋闻应使持两淮盐场地契与总理衙门商议兑付一事，朕闻之惊骇莫名。言之一业，乃国计民生之大业，尔何敢以此与外人磋商之？该都素以详情明白回奏。 钦此，臣恭领圣旨，吾皇万岁。皇上，圣母皇太后是不是余怒未消？圣母皇太后说了，这江南呐都乱了这么些年了，出了这样的事情啊，不奇怪。 哎呦，皇上圣明，圣母皇太后圣明。皇太后还说，这地契本就是咱们中国人的，怎么就到了这洋人的手里呢？两江总督不知道，难道这两江的官员们都没长眼睛，不会喘气儿的吗？那可是震怒啊！不过太后老佛爷也说了，8成啊是有奸人作祟。是。 一时不察也是有的。瑞林呐，老成魔国，交给他办理啊，一定没问题。看看两江这么短的时间就能搞得不错。洋人说了，1个月之内啊，必须办好。上一次朝廷还拖欠着这个战争赔偿款1600万两呢。这英国人呐，一直都在那儿催着呢。 如果1个月之内办不好的话，就让这两江的官员们拿出身家罚没了，赔了吧。哎呀，大人，这怎么办呢？怎么办？请大人先生上房休息。本都一定在时限之内解决，不让皇上、圣母皇太后操心。哎，请。哎呦，大人！哎呀，您慢点吧。哎呦，怎么办呢？怎么办呢？啊！你说，我跟你说，大人，那小子躲在英国的铁甲船上，咱动不了他。
对呀，大人是动不了啊，动不了。去。哎，这可是你兄弟，你能不能想办法让他下来？我怎么劝他呀？我给他认个错，我把两淮盐业交给他，只要这些东西不落到洋人手里头就行。哎，我可以赏他个官做。由你去想想办法，他要什么给他什么。他要就是恨我呢。去，走。你跟我说说吧，怎么能把你那兄弟从船上骗下来？骗下来？对呀，只要他能下来到这儿，他是李百万的儿子，不止这么一点家产，我可以没收了他所有的家产，我可以发配了他，我可以要了他的脑袋。哎，怎么样？把李百万的家产全都给了你，这个报酬怎么样？哎，你干嘛去呀？大人，只怕你是想多了。我这个兄弟虽然不怎么聪明，但是他既然敢干出这样的事儿来，所有的后招他都讲过了。你说的那些没用。哎，老子不信！李守东家，老朽是……我知道，涂老前辈，盐业工会的首领，两淮盐业的巨商。坐。哎不，哎呦，这椅子这么软呐！哎呀，哎，说吧。啊。守东家，我是奉了两江总督的令，来跟您谈一谈。之前呢，可能有些误会。没有误会啊。有什么误会？他是总督大人，我就是一小商人。有误会也得是我的错呀。哎，不，他说是他的错。他说，您只要肯下船，什么样的条件，他都答应。真的，您说，您想当什么官？没问题啊。两江的职位，您看上哪个了，咱们都好商量啊。我们盐业工会也商量过了，只要您肯来，股东家他就会安徽。我们盐业工会奉您为尊。我拿我的生命向您担保。这么有诚意啊！哎呀。古的掌柜大获全胜，他为什么要回安徽啊？他说呀。他说什么？说话啊。他说啊，盐这个东西虽然小，三餐必须有，要是让洋人控制了。那你就是千古罪人，你就是秦桧，他让你自重。这话不是我说的。这倒像我那兄弟说的话。不过他这个人就是太一本正经，你帮我捎句话回去。哎，您说。我就一个要求。大人，雨清回信了。我让胡英把他们说的每一个字都记下来了，你自己看看吧。这就是你那兄弟说的话。就是我那位姓古的朋友，害得我家破人亡。他不应该从宁国塔回来。你告诉瑞玲，
如果他能把古平原送回宁古塔，把他像狗一样锁在那儿，锁一辈子，我马上就下船。哎，这就是人心呐，简直是太可恶了。那你打算怎么办？你看，你为两江做了那么多的事情，我怎么能答应他呢？可是现在，这个难题不是我的了，它是你的呀。我知道，那你把我流放了吧，反正我在两江待的也很累。哎，你看看，这说两句话就急了，你这脾气怎么比我这两江总督还大呀？我现在就是有天大的本事，他也没用，人家炮口对着我，哎，我绝不能看着这盐业落到洋人手里。要是把我流放了也办不成，那该如何是好？你得给我交个题，我好心里有数。那，你那个兄弟就别活了。要是把他杀了，还是办不成啊？那老子就开战，吃的盐让洋人管着，我死了之后都没脸见祖宗。哎，这是我真心话。大人，这件事情我帮你，你也得帮我。我都办不下来，你能办下来？我要是办不下来，我自己收拾东西回宁古塔。哦，来，坐。哎，那你说说，我应该怎么帮你吧？无论你答不答应他，他早晚都是要下船的。这件事情的关节，缺了他不行。他下船之后，无论你是杀他也好，抄他家也好，封官许诺也好，我觉得都没有用。不如就大大方方的认账。我认账？哎，你傻了吧你呀？啊！我当几天两江总督怎么样？全权代理帮您往下谈，事成之后你放我回安徽。这辈子别来麻烦我。这辈子？那太久了。行还是不行？你是两江总督，朝臣领袖，能不能说句让我相信的话？行，只要你能办下来，两江你来去自由。累不累啊？累的话，进屋睡会儿。我不累，800年难得和你吃一次饭。谁说的？那我以后天天回来吃。那可别，你不嫌烦，我还嫌烦呢。老二呢？你最近到底怎么了？老二不是奉母亲的灵柩回安徽了吗？再帮忙得下个月了。最近这事情一件接着一件，我这脑袋都快炸了。哪天不如此呀？还喊着天天要回来吃饭。李庆他闯了个大祸，他把两淮的盐田抵押给英国人了。现在英国人把炮船开到了长江江面上，盐场的活看来是没法干了。我看也不用等老二回来了，咱们俩直接回安徽种茶算了。哦，不是我们俩，还有肚子里的小平原。只顾得卖嘴。那长江有炮船，我们是不是得躲一躲呀？有就有呗，
打不起来。只是这生意之后不好做了，他们动不动就开着炮船过来，怎么聊啊？真是可恶！东家，怎么了？来了一个人，让您到门口去迎他。怎么不进来？他就让您去门口迎他。谁呀？这么大架子？混蛋！还有脸来！黑子，这谁呀？这是？干嘛呢？干嘛呢？你别拦着我！你别拦我！我说，你还有脸来？好了，好了，混账！来，来，拿这个敷一下眼睛，淤血化了就好了。你就是懒吧，我教你几招，他早就死了。你不许帮忙啊！我帮忙，我帮忙，你尸体已经凉透了。凉了也好，你先回去吧。有话好好说啊，别再打架了。你还有脸来啊？我现在不能进南京城，不知道那老家伙会用什么恶毒的招式对付我。你是不是就想看看我还在不在了？我包袱都收拾好了，随时准备去宁古塔。你去宁古塔不是挺好的吗？你本来就应该待在那儿，不是吗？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你为什么要这么做？我现在想帮你，我都没办法，你知道吗？我不用你帮我，你也帮不了我。我就是一个没能耐、没本事、被你们笑话的小孩、毛虫、汉奸，那又怎么样？你就应该烂死在宁古塔呀！我好好的一个家都没了，我没路走了。我希望我死了之后，我跟李钦做好兄弟，好好照顾他。这孩子有点聪明劲儿，就是性格太急躁。万一惹出了大麻烦，你念在当初我帮你解决麻烦的份上，顾得周全。我不会自己所记者最长远。李清，见过大人。两江地面上已经没有你的立足之地了。我知道。皇上、皇太后震怒，查抄你的财产，还有所有的商铺。是。你年纪轻轻的，不要因为赌气做这种事情。你要是把盐的事情处理好了，我来保你。大清国可闹不起这样的笑话。
我要是做不到呢？如果你这个人没了，消失了，变成了灰，我就把这些灰装在炮弹里，再把这炮弹打到海里。哼，我看你说的那些契约，有谁能证明是真的？我要是连这些都害怕，我就不会来了。大人，在来之前，我已经在英国领事那儿签署了股份转赠的合同。如果我的人身安全受到威胁，长江上那艘战舰也不会答应。不信，您就试试。你是铁了心的要卖国了，是吧？并肩登楼，一起走向头。风雪踏过山海同游，人世道险与凶，心一诺千斤重，为了向命运的捉弄。相逢间无语中，仿佛花意匆匆，半只脚共闯荡，如日初升。也曾拥凌云梦，天地碧入怀中，绘春秋。岁月峥嵘，当时同舟携手渡江河翻涌，劝君更尽酒一盅。曾见过他负隅翻云，手段千百种，也见过那离子将人心渐渐万空。生与浊世所幸，彼此曾患难与共。是一是一，好似一场梦。相逢间无语中，叹浮华意匆匆，剧中人总神仙。